高山流水遇知音的故事在中国是家喻户晓。其故事中的弹琴者是春秋时的琴家俞伯牙。荀子在《劝学篇》中描述了他的弹奏：昔者垮拔鼓瑟而流于出听，伯牙鼓琴而溜马仰秣。也就是说，伯牙鼓琴时，马儿停止了吃草，仰起头来欣赏。据《太平御览》中记载，伯牙年轻时曾从程连先生学琴，苦学3年，却未能出师，他达不到空灵的境界。于是程连先生对伯牙说：我能授你琴艺，却不能移人之情。我的老师方子春能做到这点，他住在东海之中，何不去向他学艺？二人遂同行来到蓬莱仙山。程连说要远迎恩师，独自驾舟而去，谁知他去而不返，留下伯牙独自一人在岛上。伯牙四望无人，只见海水激荡奔游，海鸟悲鸣呼号，山林杳杳冥冥。伯牙怆然叹道：先生将以我情。于是抚琴高歌，创作了水仙操，韵律与心神合一。曲终之时，程连的船像箭一样出现在伯牙的面前。从此伯牙弹琴出神入化，成为天下妙手。而伯牙与钟子期的故事见于《吕氏春秋》和《列子》中。俞伯牙上古琴，钟子期善听。有一次，当俞伯牙意在表现巍峨的高山时，钟子期会回应道：善哉。伯兮若泰尔当意在流水时，钟子期会感慨地说：善哉，洋洋兮若江河。无论俞伯牙想弹什么，钟子期一定能心领神会。俞伯牙游览泰山时遇到暴雨，只好在悬崖下避雨。俞伯牙感到心悲，以抚琴来宣泄自己的情绪。琴声最初表现久而不停的雨声，后来是山崩的巨响。每奏一曲，钟子期都能说出伯牙的心声，令俞伯牙感叹不已。后来钟子期因病而逝，俞伯牙悲痛万分，世上再也没有值得让他为之抚琴的人了。于是俞伯牙破琴折弦，终生不再抚琴。成语高山流水、伯牙绝琴、伯牙之叹等都出于这个典故。后世有万两黄金容易得，只因一个最难求的感叹。但我们也从中可知，一个好的琴家，高超的琴技仅是一个方面，而其达到与天地相通的空灵境界方是他成为天下妙手的根本。